大家好，我是右眼仔，今天来盘点我粉丝的头像。导演请上第1位，鞠婧祎 Under Saifu。第2个，可耐死我了 Is and 龟龟。来第3个，这个也是 Saifu JK 头像哀聊哀聊。第4个，宋牙牙爱敲喜番。接下来下一个。Also is F， 你咋这么多财富？不过已是吗？不过已。接下来，第2龟感激哦，小可怜的。